大家好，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去年在我上海个展给大家看过的一个作品，叫做哈欠鱼的。然后，大家都非常期待这一款，然后现在应该都差不多准备完成了，可以开始接受大家的预定了。所以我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款玩具。哈欠鱼是一个我在大概10年前吧，2009年的时候画了一个插画。然后那时候为什么要画哈欠鱼啊？因为比较了解我的人都知道，我是一个很喜欢动物，尤其是鱼类的一个设计师。然后我一直觉得鱼在鱼缸里面游来游去蛮无聊的，然后无聊怎么样？无聊就会打哈欠嘛。所以那时候我只是一个很简单的画了一个嘴巴开开的，然后再打着哈欠的一只鱼。然后那时候也是在想哦，那嘴巴开那么大，那个鱼那个水进入它的嘴巴里面呢，那种感觉就觉得很好笑。可是现在我又把整个哈欠鱼的概念稍微改一改，然后做了一点变化，所以大家可以在这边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懂的哈欠鱼。然后这一个是竖直的，然后你看它嘴巴开开，然后这只是有一只小鱼，然后它这个小鱼可以放在它嘴巴里面，可以放在嘴巴里面。这个是什么概念呢？这个是说，因为小鱼在嘴巴里面，你可以想说，它是大鱼吃小鱼嘛。那当然，我的概念不是这么残忍的，也不是这么现实的一个东西啊。我只是要表达的是，因为你们也懂吧？鱼妈妈，她把小鱼放在她嘴巴里面，就是为了要保护它嘛，所以是要照顾它。所以我那时候的概念是说，这只小鱼，就是当母亲的是这么样的辛苦嘛。她在照顾小鱼的时候，她打了一个哈欠。当她打哈欠的时候，你就看到原来她的孩子就还在她嘴巴里面。所以我是要表达一个母亲在照顾孩子的时候是多么的辛苦，多么的累这样子。然后这个哈欠鱼，它还是可以放在它头上啊，可以是这一种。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细节，然后你们可以从这边看到，它其实是蛮大一只的。然后因为我本来这只鱼的设计是鲤鱼，但我想要把它第一款，我想要把它弄得比较卡通颜色一点点，所以它是没有鲤鱼的那一个斑纹，但以后会有的，以后你们会看到有鲤鱼的版本，然后希望你们会喜欢哦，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这一款，谢谢大家。